华视在地新闻，后来乡亲啊，为今仔日开始，台湾全面禁止外国人来台湾。这对国内的观光业来讲，是无米兼论月，厝下老阁拄着透霉雨。南投县政府救观光，甲风景区、甲游乐区合作，为4月初一开始一个月，南投县内的风景区、甲游乐区总共16个景点，这个全票拢改做优待票。这个票价大降价，就是要邀请大家到南投来佚佗。这是永年清明连假南投游乐区热闹的景象，但是今年受到新冠病毒疫情的冲击，南投2月份观光人数只有430万，比去年760万减少4成外。为了抢救观光，对4月初开始，南投县内各风景区甲游乐区全票一律变成优惠票价。从现在开始一直到6月底都会有一个650的一个优惠价。琉璃光桥还有双龙七彩吊桥，原本的100元全面降到优惠70元。配合4月初启用的信义乡、双龙瀑布港、七彩吊桥，南投县内观光景点嘛大降价，包括凤凰国礁园、南投天空之桥、清境高空步道、琉璃光之桥、三拿溪旧作文化村、泰雅度假村、乌万代清境农场，总共16个景点。4月起，几个月优惠好康，鼓励民众行出户外，数一下新鲜空气。那在礼拜6假日以及连续假期的部分，我们也特别寄出了6折的一个优惠。这边的风景，如果说出来走走，那环境优美，空气很新鲜，还不错。对抗疫情，政府限制外籍人士入境台湾，等于国外自由行的旅客直接降到0。靠观光的南投县专管观光业者联手合作，希望让游客省钱，会当刺激国人旅游的观光。